离婚从来都不是一件急于求成的事情。我双手捧着面前的牛奶杯，慢条斯理对着闺蜜于丽说道。于丽看看我凸起的肚子，欲言又止。我看着她，轻轻抚摸肚子说：“你是想问我肚子里的孩子怎么办？”于丽点头。生下来，孩子是无辜的。再说，我又不是养不起。我轻声但坚定。于丽叹口气，劝我：“单亲妈妈可不好做。”大概见我脸色不好，她又追加一句：“也许是误会。”误会。我冷笑着给她看照片，这腰带你应该知道价格吧？于丽瞥了一眼说：“一条腰带而已，又不贵，说明不了什么。”我没说话。一条几千块的腰带当然不算什么，但问题是李心远一个月工资才8000块。当初为了心中向往的爱情，我在众多选择者中选了体贴但没钱的李心远。同事好友都曾劝我，空姐有天然的职业优势，可以选择更好的结婚对象。奈何我一心追求真爱，不听所有人劝阻，最终还是和李心远结了婚。结婚前2年，考虑到无房无车，我一直不敢要孩子。我拼命地要求加飞航班，为的就是早点存出首付买房子。直到我们终于凑够了首付，买了房子，我这才敢备孕。确认有孕后，我停了飞行。停飞后，家里经济一度紧张，刚买的房子房贷每个月有7000。然而停飞的我，每月只有2800的基本工资。至于李心远，他忙忙碌碌这么多年，依然在一家贸易公司做普通业务员，算上底薪和提成，每月收入也就8000来块。我只能精打细算的过日子，怀着孕想吃草莓都不舍得买。所以那条 Search LN 腰带的出现，令我倍感震惊。当天，我看着李心远解下腰带时，就忍不住问过他，腰带是哪里来的？李心远轻描淡写告诉我，是客户送的。我心里咯噔一声响，李心远就是个贸易公司的普通业务员，平时别说在客户面前做大爷，做孙子都要看有没有资格，怎么可能有客户送他这么贵重的礼物？然而我没再继续追问。结婚后，我慢慢才发现，李心远骨子里其实是个很自我偏执的人。如果他不愿意告诉我腰带的真实来历，那么无论我怎么问，都是白搭的。我只是暗地里自己开始留心他的一举一动，结果我还真有了一些不同寻常的发现。最明显的就是李心远加班的时间越来越长。虽然我再三提醒他，我现在怀孕了，希望他能早点下班来陪我，然而他却不以为意。有时我说多了，他就以我怀孕了家里需要钱为由来敷衍我。最近半个月更是经常到深更半夜才回。那天难得他竟然准时下班了，但到了晚饭时，自从他坐下来，眼睛就盯着手机没停过手。我几次和他说话，他都没听见。见状，我只能问他是有什么急事吗？他含糊地说，大客户有事情咨询。我起身坐在他旁边，探头去看他手机，同时故意撒娇地问，什么客户？下班了还要一直联系？他却在我落座的瞬间把手机熄了屏幕。没什么，就是问生产进度。我没再追问，吃好饭就去休息了。自从怀孕后，我特别是睡，半夜肚子一阵剧烈的疼痛让我醒了过来。我摸着紧邦邦的肚皮，心里惶恐不安，担心孩子会有3长2短。我挣扎着起了身，伸手去摸旁边的李心远，但摸过去却发现身边是空的，没人。我打开灯，大喊着李心远的名字，家里静悄悄的，没有一丝回响。我拿着手机开始打他电话，电话响了很久，没有人接。肚子越来越疼，我不敢耽搁，自己打120。还好最后检查下来没什么大事，医生说可能是吃了什么不干净的东西，有点坏肚子。但医生见我一个人，就让我先不要走，留下来观察一晚，等天亮再走。一直到天色大亮，李心远才给我打电话。电话里他倒是确实很着急，老婆你去哪了？我抬头看看急诊室里的大钟表，7点30分。现在才发现我不在家，可见李心远是一夜未归。我反问他你去哪了？李心远愣了一会，才含含糊糊说他在家里，没看到我。我没戳穿他的谎言，直接告诉他我在医院。很快李心远开着车来了医院，医生责怪她丈夫做不得尽心，老婆半夜不舒服都没发现。李心远对着我连连赔不是。回家的路上，李心远语无伦次的解释，昨天晚上客户一直打电话，我怕打扰你休息，就出去处理了一下。我尽量用很平常的语气，随意问什么事情，处理了一晚上。李心远神色更加慌乱，主要后来我怕开门吵到你，就干脆在家附近开了间房休息。哦，那真是辛苦你了，我淡淡说了句。怀孕后我鼻子更加敏感了，李心远身上有香水味，迪奥真我的甜腻味让我鼻腔有种痒到要打喷嚏的感觉。别说现在怀孕，就是没怀孕前我也从不用这种浓郁的女香。但我没有说破，既然还没证据，何必打草惊蛇？李心远上班后，我约了闺蜜于丽出来，说了我的猜测。于丽很吃惊，毕竟在外人看来，我高挑漂亮，职业光鲜，收入不菲，选择李心远算下嫁。我心下苦笑，我也不愿意这样猜测李心远，但那条皮带，那浓郁的香水味，让我没办法不多想。于丽的老公是医生，我让他帮忙开点安眠药。于丽吓坏了，以为我想不开。我哈哈大笑，按我的性格，杀了李心远也不可能自杀，你想多了，我只是想让他安睡一会，我要从他手机上查点东西。于丽这才放下来心来。
隔天，我拿到安眠药后，给李新远打电话，告诉他晚上早点回，我做好吃的。虽然李新远答应的好好的，但还是到了晚上9点多才回来。这期间，他没有一个电话，没有一条微信来嘱咐让怀孕的我先吃饭。我心里冰凉一片。等他推开门，看到满桌菜肴一块未动时，整个人愣住了。很快，他就笑着上前抱住我：“老婆，这么晚了还等我呀？你怀着孕，先吃好了呀。”我推开他说：“没关系，你上班辛苦，我等你一起吃。”他摸摸肚子说：“正好，他也饿得厉害。”闻着他身上隐隐的火锅味道，看着他微微凸起的小腹，略显紧绷的腰带，我判断他是刚吃完饭。李新远对自己的身材管理一向严格，如果不是刚吃完饭，不会有小腹凸起。这个时候还要撒谎，我心中冷笑。热好菜，我开始不停给他夹菜，一直到他面前盘子都放不下。李新远开始还能勉强大口吃，后来只能一点点硬塞。我佯装不知，直到李新远吃饭速度慢下来，就立即起身给他夹菜，卖力劝他加班到这么晚太辛苦了，多吃点啊。老公，吃这个我特意给你做的。每当他有要停止的迹象，我就立马安慰并施。哎呀，你是不是不爱我了？你以前最爱吃的我烧的菜，我告诉你哦，为了你身体好，你必须多吃。你今天怎么吃这么点？你不是外面陪什么人吃过了吧？李新远自然不敢承认。那天一直吃到李新远开始翻白眼，我才罢手。我心满意足，看着脸色涨红、快要呕吐的李新远，然后体贴地端来一杯水和2颗健胃消食片。你看你，好吃也不能贪吃这么多啊！快吃了这2颗消食片，不然晚点要胃疼。说完还不等李新远反应过来，手一个用力，2个药片就塞进了他嘴巴里，然后手起杯落，水也跟着灌了进去。李新远被我这突如其来的动作搞懵了。一直到药片进了肚子，他被水呛得连连咳嗽，才算反应过来。见他有苦难言的样子，我心里少许舒服了一点。我打开家里的电动按摩椅，让他赶紧坐上去按摩放松一下。李新远很满意我的温柔体贴，不大功夫，他就坐在按摩椅上昏睡了过去。2片安眠药的效果还是非常好的，很快就听到了他鼾声如雷。我上前拿过他手机，用他指纹开了锁，打开微信，联络人多得眼花缭乱。李新远是做销售的，联系人特别多。我粗略翻看了一下，没有特别可疑的人名备注。我没耐心逐个点看翻看，直接找到钱包里的转账记录。既然那女的腰带都送 LV 的，那想必转账也不会少吧。果然，在零零散散的小额转账中，一笔2万元醒目又特别。看着鲜红的小心心，我猜测对方也许是个年纪不大的小姑娘。我顺着人名倒回去找对话记录，没想到我猜错了，竟然是位大姐。我将对方微信记了下来，然后又将2人的对话和转账记录截图。想到前几天李新远彻夜未归，我又翻到支付宝，想查一下他的开房记录，然而并没有酒店的支付记录，倒是有几笔非常可疑的转账记录。转账没有任何备注，而且特别有规律，3个月一次，每个月2号，金额每次都一样。我初步判断，这笔钱肯定是对方给李新远用来做固定的支出。什么支出是3个月支付一次，而且每次金额都相同呢？我想到一个可能，房租。难道2个人已经租房同居了？想到这个可能，再回头看看转账日期，我不敢相信，婚前温柔体贴、对我百般呵护的李新远，竟然背着我出轨这么久了。而我不但毫无察觉，还在这期间怀了孕。我气得浑身发抖，恨不能立马把李新远叫起来离婚。看着昏睡的李新远，我强迫自己慢慢冷静下来，就算离婚，我也要处理好财产。我们俩没有存款，唯一值钱的就是现在住的这套房子。房子价值300多万，首付100多万。其中双方父母各出了30万，剩下的50万是我工作以来的全部积蓄。买房子时，李新远因为收入低开销大，1分钱存款也没有，分文没出，所以我必须要争取到房产所有权。我开始翻箱倒柜找房产证，然而找了半天也没有找到。我猛然想起，办产证那天，我凌晨才从机场赶回家，李新远体贴我，让我在家好好休息，他一个人去办的。后来去拿产证，也是他一个人去拿的。而我开始是因为忙碌，后来因为心大，从未在意过这事，竟然从未看到过房产证。他藏到哪里去了呢？我起身，看着那张恶心的脸，忍不住甩了李新远一巴掌。李新远迷迷糊糊睁开眼看看我，嘴里嘟囔几句，很快又闭眼睡了过去。第2天早上，李新远醒来时，我已经做好了早饭。我嗔怪他，昨天叫你回床上睡，你不肯，竟然在按摩椅上睡了一晚。李新远显然有点懵，他愣愣看着我说，不知道怎么了，昨天睡得特别死。我把热牛奶递给他，看来最近真的是太累了，你这日夜操劳的，可千万得注意身体啊。我把日夜操劳4个字加重了语气。李新远心虚地抬头看着我，也许是见我神色坦然，他很快微微松口气，岔开了话题。好香啊，老婆做什么了？我端出来煎蛋，让他赶紧去洗刷吃饭。吃饭时，我很随意问了一句，老公，咱家房产证呢？听了我的问话，李新远竟然被牛奶呛住了。他猛烈咳嗽了一阵，突然问这个干嘛？我兴高采烈告诉他，于丽告诉我，公司有新政策，在公司工作满5年的员工，如果购房，可以问公司申请80万无息贷款。
我正好满5年。无息贷款，多划算的是，咱们申请了立马就把银行的还掉一部分，减轻好多压力呢。李新元眼神一亮，果然动心。我催促他赶紧把房产证找出来。他反手从随身的公文包里掏出了红色的产证。我目瞪口呆看着李新远，他竟然随身带着房产证。看我诧异的眼神，李新远不自在地摸摸鼻梁。我这几天有事，正好用到房产证。我笑了笑，接过那本产证。李新远递给我时，动作有些犹豫，眼神有些飘忽。我心里再次没来由地咯噔一下。我打开产证，随后翻看，然后整个人都呆住了。房产证上有3个人的名字：李新远、李新远他妈，还有李新远他爸，没有我的名字。我整个人都不好了，手哆哆嗦嗦指着李新远，问他这是怎么回事。李新远声音很不自在，他吞吞吐吐解释：当初买房子，我爸妈也出了30万的，所以我心中怒火翻腾。当初买房子，我爸妈也出了30万，按你这个说法，是不是也得写上他的名字？李新远脖子一梗：那怎么行？你是嫁给我，这当然是我李家的房子。我冷笑：那我呢？我自己出了50多万呢，为什么没有我的名字？哎呀，老婆，我问过了，人家工作人员说了，咱俩领过结婚证了，写不写你名字无所谓，反正都是你一半的。李新元眼珠滴溜溜转着，开始哄我。你快坐，别生气哈，你还怀着孕呢，身体最重要。我深呼吸一口气，心中暗想，现在这个事已经是既成事实了，我再和他吵也没什么用，还是想想怎么解决比较好。我忍住了和李新远大吵一架的冲动，蛇身回了卧室。李新元舔着脸追了上来，老婆，你赶紧问问那无息贷款要怎么申请。我没好气回他，今天会问的。等李新远一走，我立马联系了于丽。于丽看着眼前这本房产证，气得大骂：李新远个王八蛋，你都不嫌弃他穷成那个鬼样子，他竟然还和你玩这种心眼。我又把微信截图给他看，于丽更加怒不可遏，起身说要找人去揍李新远一顿。我赶紧拦住了他，现在打他一顿也无济于事。我问过律师了，房产证上有他爸妈的名字，又没约定份额，就算我能证明我出资了，他父母至少也要分走一半。于丽恨恨说道：甜甜，我和你说，大不了咱们钱不要了，我的房子你随便住，住一辈子都成。你要觉得不自在，我就让我哥开发的小区原价卖你一套，钱你慢慢还，不急。反正不能让李新元好过了，丫的工作也别想要了，老娘非把他折腾死不行。于丽是个小富二代，他爸爸是做房地产开发的，虽然公司不算特别大，但也是妥妥小房姐一枚。公司是他哥哥在管理，他做空姐纯粹是因为原小时候的梦，实际他的飞行安排非常少，1月也难得飞1次。我们俩是同批入职的，因为脾气相投，所以关系一直很好。我知道于丽是真心的，但我却不能心安理得接受她的馈赠。我不贪图别人的钱财，但也不能让我自己辛苦赚来的钱被居心叵测的想侵占。我把自己的想法轻声告诉了于丽。于丽小手一挥，坚定地说：你放心，我全力配合你，一定不能让李新远得逞。晚上李新远刚到家就迫不及待问我无息贷款的事情办得怎么样了。我叹口气说，因为我们买房子是在公司政策出来之前，所以不符合申请标准。李新远急了，你们公司怎么这么死心眼呢？这没差几天啊，你这样我明天让我妈过来，让她陪着你去公司闹一闹。我告诉你哈，越大的公司越怕有人闹事，你去闹一闹，没准他们就同意了。再说你现在大肚子，他们肯定怕出事，绝对会同意的。我抬头看着李新远那猥琐的样子，心中一阵恶寒，自己当初真是被狗屎糊住了眼睛，才看上这个人渣吧。我摇摇头表示不行，我以后还要回去工作呢，这样太丢人了。李新远竟然劝我别怕丢脸，没什么比钱更重要。我长出一口气，装作无意地说，这点利息都是小钱，要说起来还是房子好赚钱，就是可惜啊，我们没本钱倒腾喽。李新元果然被我的话吸引，他支棱着耳朵问我这话啥意思。我赶紧装作八卦的样子对他说，于丽他哥哥着急用钱，正在处理自己的房子，比市面上便宜好多呢。哎，可惜咱没钱，不然买下来立马赚几百万。什么房子？在哪个位置啊？李新远追着我问。我兴致乏乏，别问了，问了也买不起。你说说看吗？房子靠近中环，新楼盘，明珠小区，170多平，市场价1300多万呢。听到价格的李新远迟疑了，他迟疑着问，他多少钱肯卖啊？我听于丽说，好像900万就卖。什么？便宜这么多？他房子不是有什么问题吧？李新远的声音一下提得老高，眼睛贼亮。我摸着肚子白了他一眼，你瞎叫唤什么？吓我一跳，能有什么问题啊？他哥自己就是开发商，房子是自留的，听于丽说900万他也不会亏的，只是少赚点。他们有钱人啊，肯定是有了更好的投资方向，急着回笼钱呗。李新远沉默了一会，问，老婆，你和于丽关系那么好，你说要是咱们买，他能再给便宜点不？我嗤笑一声，就算于丽给，咱再便宜50好了，这够大面子了吧？李新远，你觉得800万多万，咱俩上哪去弄？说着，我偷眼去看李新远，他眉头紧皱，显然在想什么。我长叹一口气，别想些有的没的了，咱们就没这个命发这个财哦，可惜了，转手就是好几百万呢。李新远拳头紧握，老婆，这是个好买卖啊，买了就是赚了，咱想办法把这房子拿下来吧。我装作不耐烦地推开他，你疯了吧？这么多钱，卖了你还是卖了我能凑出来？咱们把自己房子卖了怎么样？李新远咬牙。
李新远，我看你是魔怔了，我就不该告诉你的。且不说咱家房子不满2年不能交易，就算能交易，你觉得卖房子那么长时间，人家于丽哥哥能等？人家说了是急售，急售，你懂不懂啊？再说了，咱家才几个钱啊，还了房贷也就剩下100把万，离800万房子的首付都差10万8千里呢。李新远听了我的话，眉头一直深蹙不展，看着他那忧愁又焦虑的样子，我心满意足地回了房间去休息。于丽办事很靠谱，第3天就给了我反馈。他开始还有些犹豫，支支吾吾的不肯多说。我直接告诉他，我做好心理准备了，有什么话直接说吧。于丽拿出2张照片，一张是李新远搂着一个女人在酒店吃饭，女人看着50岁上下，挺富态的。于丽告诉我，这个女人名叫王丽，是个富婆，她老公是一家当地公司的老总，叫杨强。还有一张照片是李新远和王丽一前一后进了我们小区的后排楼栋。甜甜，你别气，那混账应该是在你们小区租了房子偷情。于丽指照片气哼哼说。我想到支付宝那莫名的转账金额，现在基本可以确认他们是租了房子的。李新远当真是胆大呀，他是觉得最危险的地方就是最安全的吗？我告诉于丽，诱饵我已经抛下去了，就等李新远上钩了。我拜托于丽继续帮我查一下那个王丽的具体情况。晚上，李新远回到家，整个人兴奋的不行。老婆，我认识了一个大客户，愿意帮我垫付买房资金，等我明白了给他点利息就行。我装糊涂，买什么房？李新远急了，就那个于丽他哥那套，咱们买下来，等着过2年再涨点，我们就卖了。我盘算过了，到时候我们至少赚个1000万。我撇撇嘴，哪里有那么好的人啊？借给我们这么多钱，人家估计骗你呢。李新远连连摆手，不会的，我这客户认识很久了，是个老大姐，很信任我，说愿意借给我。我脸上装作吃惊又高兴的样子，真的呀？真有这么好的人啊？那我赶紧问问于丽，房子卖了没？我当着李新远的面给于丽打电话。丽丽啊，你哥急着出手那房子卖了吗？于丽在电话里表现自然，我哥他一个朋友准备买，这2天正聊着呢。李新远明显慌了，他一个劲地对着我比划，你和于丽说，咱要让他想想办法。我会异地点头。丽丽啊，我和新远想买这个房子，你能帮我和你哥说说吗？于丽在电话那头迟疑了，你要没问题，就是这个房子总价有点高啊，你和李新远商量过吗？还不等我开口，李新远抢着说，于丽啊，我们俩商量过了，房子我们确定要，就是那个，你看你和甜甜关系那么好，能不能再给我们便宜点啊？于丽哈哈一笑，当然没问题，甜甜可是我铁磁，我去和我哥说，再给便宜30万。李新远看着我，下巴点点，用嘴型告诉我，让于丽再便宜点。我故作为难，丽丽啊，你也知道，我们其实没那么多钱，得到出借呢，你还能再让你哥便宜点吗？于丽很爽快，行，那就便宜50万，这是包在我身上。挂了电话，我试探着问李新远，首付准备借多少啊？没想到李新远竟然神秘一笑，咱全款买，这样到时候也好卖。这王丽对李新远倒是很舍得吗？900万的房子，说答应就答应了。我故意嘟着嘴，这次不会又写你父母的名字，不写我吧？李新远讪笑，不能，都写。我瞥他一眼，问他都写什么意思？李新远做出一副8心8肺的模样，甜甜，我这是为了咱们好，写上我爸妈名字，以后这房子万一人家提前要钱，我爸妈也不能坐视不理，得和咱一起想办法凑钱还款。我点点头，有道理，这样把我爸妈也写上，以后有事也让他们出力。李新远脸色一沉，不行。我冷笑着反问，为什么不行？你还有个弟弟，到时候要是和咱们争房子怎么办？李新远脱口而出。我刚想说我家人才没你那么龌龊呢，但想了想还是没说，毕竟我的目的也不是和他吵架，只是目前的情况超出我的预料，我真没想到那个女人竟然对李新远这么大方。李新远提出想去看看房子，于丽带着我们俩去了房子。站在那所大房的宽阔阳台往外看去，我看到李新远兴奋的脸都变了形。看完房子，李新远借口有事先走了。当天晚上，李新远刚进门就掏出一张卡给我显摆，老婆，卡里有200万，我们先去找于丽付个定金，把合同签了。签了合同，我这心里就踏实了。我担心地说，万一合同签了，钱不到位怎么办？李新远拍着胸脯和我保证，钱绝对没问题，最多1个月肯定到位。房子没有办理过产证，算新房，所以我们直接和于丽哥哥公司签的销售合同。时间一天天过去，我看到李新远脸色越来越焦急。到了月底，我催促他赶紧要钱，时间到了，他却愁眉苦脸地告诉我，钱一时半会恐怕没办法到位了。我大惊，问他现在怎么办？合同可不是开玩笑的，如果违约要赔违约金的。李新远急得团团转，最后让我去问问于丽，可不可以改一下购买方式，贷款购买。于丽回答是可以，只不过我们是2套房，首付要70%，剩下的30%可以贷款。我算了下，850万的房子，70%首付加税金，大概需要650万左右。目前已经到账200万，还差450万。李新远嘴巴张张合合，神色沮丧地表示，400万50万也没有。免提里，于丽大声问，你们是不是资金出现问题了？我轻声告诉他是的。于丽的大嗓门顿时响彻我家客厅。哎呀，你们要是首套房就好了，首套房啊，只付30%就够了，一共也用不了300万。李新远的眼神一亮，好像看到了新的希望。他连声问于丽，怎么才能算首套房？于丽告诉他，家庭名下没房或者个人名下没房都可以算首套。
挂了电话，李新远念念叨叨：“宁夏没房，怎么才能宁夏没房？”我看他手机里搜索百度半天，然后跑来和我商量：“老婆，咱们假离婚吧，这样我们宁夏就没房了。”我神色震惊，疯狂摇头：“我宁可不买这套房子，也不会假离婚。”李新远百般哄我：“我们转手就赚上1000万啊，这是天上掉馅饼的好事啊！只是假离婚，又不是真的，我还不是为了咱们小家庭的未来吗？你别担心，我对你的心，你还不明白吗？”我一副被他哄得晕头转向的模样，最后勉强答应。但我提出一条，用我的名字来买新房子，毕竟新房子比老房子可贵多了。李新远脸色红了白，白了又红，最后还是靠他那3寸不烂之舌诱导我。这新房子虽然贵，但贷款那么多，万一有个差错，贷款还不上，麻烦就大了。你还怀着孕呢，后续要跑的手续那么多，累坏了我该心疼了。房子写谁名字都一样，还不都是我们的吗？最后我被李新远说服，同意假离婚，原来的婚房给我，新买的房子写他的名字。听说下个月要出台新的离婚冷静期，李新远担心中间有差错，所以催促着我马上去办离婚手续。因为是协议离婚，而且没有财产异议，所以离婚手续办得很快。李新远的父母还想哄着我直接把房子过户给他们，我又哭又闹，不依不饶，最后表示不肯离婚了。李新远见好不容易哄好的我又开始闹，忍不住当场斥责了他父母，然后逼着他父母签字把房子过户给了我。离婚手续办理好以后，我借口后续事情和我没什么关系，就先回外地娘家养胎去了。李新远对我回娘家的安排十分满意，他欢天喜地送走了我，然后他拿着离婚协议书去房产公司更改合同，房产公司却以他已经过了合同约定的付款期限为由，拒绝了他更改合同的请求，同时通知他房子已根据正常流程转卖给他人了。李新远急了，立马给我打电话。电话里我慢条斯理安抚他，让他别急，我马上来找于丽帮忙。但随后我就关了手机。后面的事情是于丽告诉我的。李新远联系不到我以后，就疯子一样在他哥公司大闹。于丽他哥也没客气，直接报了警，然后李新远被抓进去蹲了几天。从里面出来后，李新远老实多了，开始低三下四求着于丽帮忙，想让房产公司退钱给他。但房产公司告诉他，因为他违约在先，所以要赔偿违约金，违约金是定金的1/10，也就是20万。李新远心痛的要死，但为了能早日拿到剩余的180万，还是签字同意了。随后李新远就直奔我娘家而来，他没能进我家门，因为我弟弟早就找了一帮朋友在车站附近等着他。我弟弟找的朋友下手都很有数，拳拳到肉，但不致命不留大伤。李新远就算再迟钝，此时也明白了是我从中做了手脚。他站在我娘家门口大声叫嚷，说要和我谈谈。我最后还是让他进来了。看着他满身狼狈，脸上青紫一片，我心中有些痛快。你为什么这么做？李新远问我。我冷笑，也没有和他绕圈子，直接把那些出轨的照片甩在他面前。李新远的脸刷地白了，他扑通跪在我面前，又是求饶又是道歉，百般解释自己并不是爱那个女人，只爱我一个人。我忍着恶心问他，既然不爱小三，为什么出轨？他颠三倒四的解释，都是为了那个女的钱，那个女的是个富婆，可以给他很多钱，甚至还告诉我，他这么做也是为了我们这个小家庭经济更宽裕。李新远的话再次刷新我的三观和对他的认知。我告诉他，如果真对我肚子的孩子还有一丝感情，那么我希望他能尽快搬离我们的住房，那个房子我要出租，租金补贴房贷。李新远见我铁了心要和他分开，当即变脸发狠，房子是咱俩一起买的，你得分我一半，不然我不会轻易放过你。话还没说完，我弟从里屋冲出来，对着他后脊梁就是一脚，你丫欺负我姐，我打死你！李新远嘶吼着，杀人偿命，你知道吗？我弟对着李新远使劲扇了2巴掌，狠厉地对他说，老子不打死你，打残你，让你一辈子瘫在床上，大不了我蹲几年大牢，反正我爸妈有我姐照顾呢。李新远身子一缩，整个人萎了，他一向是个欺软怕硬的人，碰到我弟这样的混不吝，也是有苦难言。李新远站起身来，手指着我，好，罗田，你够狠，你等着。还不等他手放下，我弟飞腿又给了他几脚。怎么着？老子的话你没听懂？别欺负我姐，听懂了吗？否则我见你一次打你一次好吗？李新远慌张地跑出门。如果事情就这样结束，我想我也不会和李新远死磕到底，毕竟他好歹也是我肚子里宝宝的爸爸。我没想到李新远真的是丧心病狂，他竟然带着他那对极品爸妈来了我家。那对老人在我家门口大哭大叫，哎呀，我可怜的儿子被这家的闺女骗钱骗婚啊！哎呀，我的儿子来找媳妇，被这家儿子打成了重伤啊！我们这把老骨头豁出去了，你们有本事打死我们算了呀！我爸妈住的是单位分的老房子，我妈退休前是单位子弟学校的老师，爸爸退休前是厂里的总工，俩人都是安稳内敛的知识分子，要面子了一辈子。前公婆这么一闹，两人觉得这辈子面子都给丢光了。妈妈开始还在门口苦口婆心劝他们进来谈，后来见他们撒泼的样子，明显是想让我们家出丑，便再也不开门了。见妈妈眼睛都憋红了，我心里非常难受。我要出去和他们理论，被妈妈拉住了。妈妈说我正怀着孕，不能生气。
弟弟要冲出去打人，被爸爸拉住了。他说李心远父母年纪大了，真有个好歹，我们家都说不清楚了。我弟气得在屋里来回踱步，咬牙切齿要去出去打死李心远。我爸最后无奈打了110，但李心远父母虽然不是讲道理的人，却很懂法。他们告诉警察，他们不闹事不打架，就是想求个公道，所以就要在门口哭诉冤情。警察也很头疼，劝也劝不动，拉也拉不走。最后我爸看警察实在为难，只能让人家先走了。李心远爸妈得意洋洋在门口，叫骂声更大了些。来来往往的老邻居指指点点，我妈气得哭出了声。我忍无可忍，起身冲出门外，指着李心远鼻子让他进来。李心远怯怯看着我背后虎视眈眈的弟弟，不敢上前。我把弟弟推开，拉着李心远进了我的房间。李心远，你到底想干嘛？我话音还没落，李心远竟然又一次跪倒在我面前。他双手抱着我的腿，眼泪鼻涕糊了一脸。甜甜，我真的知道错了，我不想失去你，失去咱们的孩子，失去我们这个家。甜甜，你就原谅我吧。我忍着气问他，那个女人她准备怎么办？李心远嗫嚅着说，她刚拿了他200多万，暂时不能分手。我冷笑，那个老女人连套800万的房子都不舍得给他出钱，她还指望得到更多吗？李心远见我口风松动，面上一喜，高兴地和我说，只要他肯好好哄那老女人开心，应该还能捞个100把万不成问题。我想刺激他自己知难而退，所以故意蔑视地看着他说，300万的房子我已经有了，一点也不稀罕，有本事就弄套于力哥哥那样的大平层来给我，我就原谅你。李心远眉头一皱，说那女人老公管钱，想要再多他也没辙了。我哪里可能真会和他和好？便随口敷衍道，与力哥哥认识那个女人的老公，对老婆确实挺抠的，但对他女儿倒是很大方。李心远眼珠不停滴溜溜转着，他突然对我说，我有办法弄到更多钱了。我怀疑地看着他，不知道他又有什么坏主意。甜甜，我准备想办法搞定那女人的女儿，给咱儿子整套大平层住，让咱儿子以后出生就是人上人。我愣住，这李心远竟然还想母女通吃，也忒阴损了吧。然后我猛然又想到他刚才句话口口声声提到儿子，忍不住问他为什么这么笃定是儿子。李心远神色得意，我妈找人算过了，你这一胎保准是个儿子，难怪他还要回来求我，原来并不是对我还有感情，而是为了我肚子里的儿子。看着踌躇满志的李心远走远的背影，我暗下了决心。我快速回了江城，去见一个人，王丽的老公杨强。当初于丽帮我查到了李心远的出轨对象是王丽后，很快又查到了她老公杨强。我告诉杨强那一切时，那个50多岁的老男人毫不在意。他玩味地笑着说，罗小姐，我和我太太一向是互不干涉的。当时的我很震惊，我不知道原来婚姻还能这样，夫妻2人各自玩，互不干涉。我不明白这样的婚姻还有什么存在的意义，但我知道那不是我该管的事情，只是我需要杨强的帮忙。所以我问了他一句，如果我的老公很贪心呢？杨强不以为意，我太太是很有分寸的人。哈哈，包个小白脸送套价值1000万的房子，不知道算不算有分寸？我冷笑。杨强脸色微变，于丽早就告诉过我，杨强是富一代，白手起家，性格比较谨慎，为人有些抠门。我想10万8万玩个小白脸，他大概不会在意，但1000万应该不是他能接受的。果然，他略微思忖后问我要怎么做。我告诉杨强，我会在适当的机会通知他买房子的事情，只要那段时间他控制住王丽的资金就可以了。杨强答应了。后来王丽的资金被杨强控制，一下拿不出那么多，也才有了后来我和李心远的假离婚。没想到杨强这次拒绝再见我，我没有犹豫，直接奔到了王丽常去的咖啡厅，果然堵到了他。王丽年过50，发福的身材，走起路来摇摇晃晃，像个企鹅。他用居高临下的眼神看着我，眼神放肆。我拦住他的去路，杨太太，我们谈谈吧。王丽很不屑，罗小姐是吧？咱们没什么好谈的。我掏出一支录音笔，如果你想让整个咖啡厅的人都听听你的风流韵事，我也是很乐意和大家的。王丽脸色一变，拉着我进了一间小包房。她面色阴沉，问我想干什么。我不说话，开始播放剪辑过的李心远的忏悔。王丽一脸无所谓，抬手说，停，别放了。你以为我找李心远是因为真爱？你也太天真了，我不过是花钱找个乐子罢了。他和你说的这些我根本不在乎，只要他乖巧听话又干净就够了。看来这些所谓有钱人的世界我真的无法理解。还好我也是有备而来。我点点头表示了解他的想法，然后我又拿出一支录音笔，我一定想办法搞定他女儿，给咱儿子整套大平层住，让咱儿子以后出生就是人上人。李心远的声音让王丽的整个脸色都变了。我轻笑，你太小看李心远了，自从你上次拿不出买房子的那800万，他早就换了目标了。他告诉我，杨总对女儿可比对你大方多了。听说杨小姐年轻漂亮，不谙世事，不知道会不会和自己亲妈喜欢同一款听话乖巧的男人呢？王丽厉声让我闭嘴。我顺从地看着她，没再说话。王丽起身要走，我拿出手机再次拦住了她，下巴点点手机页面，示意她看。王丽只瞥了一眼就住了脚步，她脸上的赘肉一抖一抖的，抓着我胳膊，逼问我照片哪里来的。我给她看的是她和李心远的床照。
我推开他的手，叹口气，从李新远电脑里找到的。您不妨猜猜，他留这些是为了自己欣赏呢，还是为了以后讹你一笔呢？王丽抢过我手机就要摔，我冷笑，你要给我摔了，我还得找人去修，这要是去修的过程，照片被人泄露出去，我可就没办法了。你要想要什么？王丽咬牙切齿对着我问。你想办法处理好李新远，让他以后不要再来骚扰我，否则我也不能保证我的手机啊、电脑啊哪天会坏掉，要去修一修呢。我抬头盯着他说话。王丽神色带着鄙夷，李新远自己有腿，我怎么管住他？再说了，我凭什么帮你？那些照片你敢泄露出去，我不会放过你的。错了，你这不是帮我，是欠我的。我一拍桌子，起身指着王丽，厉声说：你要找小白脸，我不管，专职鸭子、未婚男人，这满大街都是，你却偏偏选一个有家有室的男人苟合。而且你明知我怀了孕，就为了找次机选在我家小区里租房偷情，你这种人，说你道德败坏都是美化了你，你根本没有底线，没有道德。你不用吓唬我，照片我不会给你大肆宣扬，但我一定有办法转到你女儿手里。你如果不在乎，那就尽管试试吧。王丽被我一连串的话唬住了，她久久没有言语。最后，她向我保证，李新远不会再找我麻烦。和王丽见面后过了几个月，我听于丽说，李新远坐牢了。于丽找了认识的人打听了其中情况。原来王丽对李新远谎称杨强发现了自己挪用了这笔钱，正在追问王丽这么大一笔钱干了什么。王丽说不出所以然，就想让李新远先把钱退还给他，应付一下杨强。李新远自然是舍不得。王丽辩哄李新远，自己其实也不想把钱要回来，但怕杨强发现他们的事对李新远不利。李新远也怕了。王丽此时提出自己的想法，做一份采购合同应付过去。在王丽授意下，李新远注册了一个皮包公司，做了一份假合同。合同上约定，王丽通过李新远进口原材料，王丽付钱给他，材料的总价正好是200万。李新远本以为假合同做好，万事大吉，却不想王丽转手就把他告上法庭。王丽以诈骗罪起诉了他。李新远当庭各种辩解，这是一份假合同，但合同一旦签字和盖章，哪里有假的之说？盖章的公司是注册过的，注册的法人就是李新远，签字的也是李新远，合同的权利义务规定的也很明确。如今李新远是百口莫辩，只能认栽。他提出归还收的钱，以求王丽放过。但王丽根据合同上的约定，说因为他的违约造成了自己的重大损失，要求他赔付全部损失1000多万。李新远绝望至极，他终于明白王丽根本没打算放过他，他只能认命。最后因为诈骗金额巨大，李新远被判了10多年。女儿出生时，李新远他爸特意给我打电话，当得知我生的是个女儿，当场在电话里大哭，说他们离家完了，绝了后了，还大骂我是丧门星。我当即挂了电话，把号码拉黑，再没联系。于丽来看我时告诉我，李新远他妈在他出事后急火攻心，血压暴涨到220，中风瘫痪了。李新远他爸本来身体也不好，还得照顾他妈，整个人憔悴也的不行。我听后久久没有说话。这世间也许真的善恶有报吧。看着身边粉嫩的小天使，我心里一片柔软。我从卡里赚了10万块出来，委托于丽帮我送去给李新远爸妈。当初买婚房，他们曾经出过30万。我非圣人，无法原谅他们的所作所为，但我也并非贪心之心，这笔钱本来就是他们的，我也会慢慢还给他们。